当初我无保护安杰，迄就是一世人的遗憾。这摆送我好运，我才知，会当赶紧救着雅姐。之前有一段时间，我看到新闻，知影陈东俊的消息，我真烦恼雅姐继续跟伊斗阵，到暗中回来观察，我看到伊两个人去呛水。 我那想拢真奇怪，我就缀你看，好佳哉，把雅姐救到倒来，无这遗憾，搁再发生。我拢在雅姐身躯边，煞无亲像你这么认真呢，真正是足不应该的。你别在讲啦，你家己嘛破病，无得照顾你家己，这哪当怪你啦？ 雅姐让死里逃生，真正个，真正是奇迹。这嘛，那是奇迹啦。这也包括你对雅姐爱个关心啦。你是雅姐上可靠的爸爸，我亲像我啦。我所有的家里细碎发生代志，我拢无再调跟你斗相共。 甚至是你，那阵我去当时你都无去，今仔日夜市嘛只有死路一条。金妹啊，你真正是阮老家阮情人，多谢你呢。你莫来看我，我无法度甲你斗相共，互你受了遐侪委屈，我心内袂得过呢。 阿姐，安怎你有较好无？嗯，妈，我无代志啊，互恁这个烦恼是查某囝不好。嘿，你千万唔通安尼讲啦，你平安无代志哦，对阮来讲就是上友好啦，知无？拄则阮这里讲救命恩人呢，对啊，迄张崇仁，伊毋那是救雅姐。 佮拯救阮规个家庭，伊是到底虾米所在？你做啥哈？对阮遮尔大个温情，无法讲做多啥物哪样个？伊毋是爱回报的人啦，念过恁的心意，我会甲伊讲。啊，即马人伫咧新加坡，是环宇集团的总裁，恐怕时间嘛真歹找。新加坡的环宇集团，伊规模真大。 是世界上真出名大企业。想袂到当初时的去食囡仔，今仔日会当有遮尔大的成就啊！其实这段时间，阮逐工拢咧求祖先保庇，好佳哉，咱祖先有灵有舍。毋若过去是过温情的工厂，变做一今仔日的桂林，真正是阿多林阿多神啊！ 即马来去讲嘛遐，甲伊报一下平安，嘛感谢神明的保庇。雅姐为您照顾，我都放心啊。真正保护雅姐的人是你，你还有雅姐，替阮老家的香。 我实在足感激你，雅姐。我是一个无负责任的爸爸，我囡仔受着遐济痛苦，若是当弥补，就算用我的性命做代价，我嘛甘愿。 我刚才一摆，我有机会为你、为罗家做一点仔代志。我即马甲你，因为罗家，迄真是你上界温暖的家。
一旦付出，这五年我拢一直挂咧。虽然我唔知影是唔是有机会阁记着你，啊，不过我只要看到伊，我就有希望，我就认为讲，我可能有机会，可以当记着你。会当叫你一声，妈。你敢不伊良心替我，把火车挂起来，代表你接受我这个宠物囝。那你是想爸爸？我等个死人啦！一声爸爸，值得我等一世人。妈，我一定会走起，就会跟我有机会跟你谈条条。我是不甘愿啊！妈，你莫安尼讲，咱真无简单才能团圆，咱有足侪失去的亲情，咱来弥补。但即马，即马的一天当作两天用，安尼才袂辜负咱重新团圆的机会哈。你讲了对。我现在是世界上最幸福的爸爸。我走走，我王维金已经不是孤单一个人了。爸，不要哭。都是我想做错，害你爸阿囝这么久才收你，要我看到恁两个这么圆满啊，安尼我袂当安心啊。如意啊，这几年我的头脑顿顿，规工空空，拢是你陪他们，我辛苦你的照顾。你唔那陪我吃苦，可对啊！你唔是我安尼乌白讲话，我真正亏欠你足济。过去迄五年，得亲像是一场的恶梦。啊，我即马，我已经对恶梦清醒，我即马过头壳拢清清楚楚啊！我甲恁讲啊，虽然讲哦。我即马头壳拢清楚啊，啊，不过我用正经的态度来听受恁这个囝儿事实，我会更加认真做一个事实啊，甲你大家哦拢饲个巴巴巴，咱大家做伙振作起来，做伙拍拼啊！好，那呢哦，我就等你吃好肥，吃到老。讲到吃好肥，今日咱每一个人都会当闹跑。爸阿妈终于要甲雅杰吃天饭一饭，阮金姐、多拉、文雅，因为恁帮助雅杰平安倒转来，嘛算是阮老家的人，
所以今仔日这顿团圆饭袂当无你。是啊，五年安尼唔见食，你五年无食到阮老家的手做菜啊吼，一定做怀念的对不？那呢哦，今仔日一定好好食一顿啊，因为阮大家等下家己搁食一顿团圆饭，已经等足久。前面讲我阁有机会吃到多家的手做菜，啊，人生啊，好好过咧，都希望啊。我想起来啊，是白汉良因把我刷来吃的，我到底是昏迷多久啊？也不知道百佳伊人现在安怎。当当，我系金融当处长的特助，人拢讲我是金融界的黄金单身汉，拢是有你啊！害我沦落到家人下底，只啊照顾你，未输看护同款。要抬你只家，要用到我这个舞刀，你才有够无彩。今天我阁无法度上一局。真好困嘛，困了就输钱吼，有心态。连到我规工拢会哄抬你，这够体力啊？啊？哪会无？安尼我阁认为哦，伤过便宜你啊。你应该受到法律的制裁，互抓去关才对。卖在外面，死过做完。为了卖，让你的股份拢变作是吴玉玲的，让伊的实力更坚强，我只好留你伫只喘气。阿姆哥，无要紧，我也是会当认得你的，为着你也无感觉啊。有才调你就靠我来啊！好了，不好吗？袂爽哦，无你想怎？有在条马客甲我讲，起来啊，起来啊，起来啊！在白汉良进行，我要赶紧离开这。